所以这个有锯齿的是鲨鱼丸，我们福州人眼里的福州元宵，咸的才是元宵，咸的才是元宵。哇，超级好喝，感觉掺了很多水，好吃，真的。上半，对，就感觉就是一个像海床一样的，肯定是肉和海床。吃的不是水电一样。大家好，我是阿紫。这一期的视频呢，我是回到我的福州老家，然后来这边吃吃喝喝，见一下朋友。嗨 ，Hello， 我是路人。我们是行程，他是我的好朋友张新瑶瑶瑶，他是林良知，他们是在福州就是找美食，对，就是很地道的福州人，然后很爱吃，然后很爱吃 Level 6，可以。那就点评 Level 6，然后可以关注一下然后我们现在呢是要去吃福州的元宵，就是福州的元宵跟其他地方元宵是很不一样的，是为什么呢？是因为在我们福州人的观念里面，只有福州元宵是咸的，是肉馅的，然后其他地方有甜甜的，不知道什么口味的都叫汤圆，不叫福州元宵。对，而且就是这么小颗的元宵，即使它是肉的，它也是汤圆。那么福州元宵到底长什么样，我们就去吃一下。当然，我们已经来到99元宵店。这个呢，就是我初中的时候跟他们经常来吃的一家店，然后是福州的百年老字号，特别的好吃。2、3，又大一点。我们现在在吃元宵。这个米包的，这家有一个最大特色就是自己现场包元宵。这个就是传说中的福州元宵，对，这是我们福州人眼里的福州元宵。就像刚才老板说的，甜的都是汤圆，咸的才是元宵，咸的才是元宵。我们看看这个元宵，它这个皮很厚哈，它皮很软，但是就是因为是糯米嘛，其实不是很好消化。一口下去的时候就是满足感不大。喝一个。而且第一口下去，我刚才是有抿了一下，为什么？是因为它里面有汤汁，它的汤汁特别的美味。好吃。6级，大众点评6级。6级是不是很高？满分8级，你觉得你高不高？对，现在我们是在讨论要去哪里吃福州的美食，因为觉得说三坊七巷又太游客。刚刚他们推荐一个达明路是吗？对，达明路有什么好吃的？达明路其实就在那个三坊七巷对面。对，因为他们就是一条街，三坊七巷过完，通过三坊七巷之后，你就可以直接到达明路。然后达明路现在因为招商引资嘛，所以有好多那种小吃店开在那个路中间，然后一排一排跟格子间一样。但是其实好像我们都没有认真吃过。也就是说，如果来福州旅游的话，三坊七巷和达明路是旅游打卡点，但是它那里的东西就是一般，就是不是太地道。就你去的话，可能满吃。就是你们一般平时去哪里吃的？就比如说吃肉燕啊，就是扁肉拌面啊、鱼丸啊，还有粉干啊之类的这些店，我们等一下可以去尝一下。可以。那要去临界那边吃粉干吗？锅边也是属于。四中对面不是有一个粉干吗？粉干。哪有粉干？哦，对，因为它像这种很多福建的它这种粉干店都会叫什么地什么地，那个地什么地？就是那种单人旁那边一个弟弟的地。它这个啊，因为这是跟福州话有关系吧？梨叶吗？是不是？就是 get 到第一点了，就是说粉干店的话，我们要找比较地道的，就是要找一个有个地的地字加一个单人旁的，这什么地粉干？这很主观。因为那个粉干，我觉得最出彩的地方不是说它的粉干本身，而是它的卤味嘛。它不是吃粉干的时候会配那个卤味嘛？而那个卤味还蛮好吃的，我就觉得它会有蒜头酱，特别香。粉干出彩的地方是里面有加小鱼干。它觉得是小鱼干，我觉得是卤味。那我们等一下就是粉干是一定要去吃的，就要找一家就是比较好吃的粉干店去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现在已经到了南后街。南后街呢是三坊七巷的主街，就是你走完这条街，可能就是可以看完三坊七巷的主场景，以及就是它这条路上有很多
代表福州特色的小吃。它是个旅游景点的话，它里面的店铺就是有很多会有雷区，但是我们今天就要去吃，就是连福州人都觉得还不错的一些小吃店，比如说永和鱼丸。对，那让我们出发吧。这个，拍这个。这个一般到那个盛夏的时候，晚上就是根据那个温度情况嘛，然后他们有时候会喷那种，不知道就喷水雾下来，然后这一条栏都会喷水雾，然后会特别凉快，然后走下去的时候非常舒适，就有一点点身临仙境的感觉。不是，是木金，旁边是永和。现在就到我们目的地永和鱼丸，然后我们现在准备去试吃啦。对。是12块钱一碗。这还可以听蓝眺晚上，吃这个一定要加胡椒粉。所以这个有锯齿的是鲨鱼丸，哪一个是鲨鱼丸，哪一个是鳗鱼丸？这个是鲨鱼，然后这种是鳗鱼。对，这种粗一点是鳗鱼。还有粗一点，他是说粗点吗？粗一点是鳗鱼吗？对，粗一点是鳗鱼。为了就是正确的区分鳗鱼丸和鲨鱼丸呢，我们特点了一份鳗鱼丸，然后这一整碗都是鳗鱼，这一碗是鳗鱼加鲨鱼，看一下，就这个我挑颗长得像鳗鱼的，这颗长得像鳗鱼吧，就这两颗长得很像，那这一颗和这一颗就长得不太一样，因为我觉得左边这一颗皮比较皱一点，然后它里面的那个色泽也比较黑一点点，所以这颗应该就是鲨鱼丸。我来尝一下有什么区别。这个是鲨鱼丸，可以吃出很明显的区别，是因为它的肉质会比较没有那么结实，它咬下去就比较松一点点，而且它鱼味很重。就我说的鱼味可能就是海鲜味，有一点海腥的味道。好吃，超好吃。我喜欢吃鲨鱼丸多一点。真的吗？我喜欢吃鳗鱼丸多一点。我觉得鳗鱼丸很温，太温和了。但鲨鱼丸它是真的有海的味道，就有海鲜的味道，有鱼丸的鱼的味道。我觉得来福州的朋友可以来永和大港吃一下鲨鱼丸。然后这个应该就是按照之前的那种色泽啊，然后里面那个皮薄的厚度啊，这应该就是鲨鱼丸。试一下，其实我个人比较喜欢鳗鱼丸的，就是事先声明一下。你吃一下这个，然后再吃一下鳗鱼丸，是不是有一个区别？对，就是鲨鱼丸的皮就是真的比较松软。对，它就是没有那种结实的韧劲。我要补充一下，我觉得它的肉馅特别好吃。它肉馅的调味真的一点都不逊于福州的元宵。要给元宵打一波广告。3口就出来了。然后我试一下这个鳗鱼丸，这个小可爱，白白嫩嫩的小可爱。很明显的区别。哇，我倒戈了，是吧？鳗鱼太 Q 了，不适合我。对，鳗鱼太 Q 了，年纪大牙口不好。我的小年轻汁，真的有点硬是吧？对。我果然是我小的时候喜欢吃鳗鱼丸，但老了就喜欢吃鲨鱼。就是秘制的胡椒粉，对，而且我们福建人吃鱼丸或者是肉燕，我们都很喜欢加胡椒粉和醋。醋的话，就是我个人是很喜欢加，因为我们福建的醋或者说福州的醋是米醋，然后不是外面的白醋或者乌醋或者黑醋或者红醋，这都让我觉得不是福州味，只有福州的米醋才是福州的味道，就是它配鱼丸特别的好。就所以总结下来，我们现在都爱鲨鱼丸，因为它的肉质很松，就是很适中，然后适合牙口好和不好的人都可以吃，而且海鲜味很重。然后鳗鱼丸呢，它就是很白嫩，很 Q 弹，就很像那种鱼蛋一样的 Q 弹弹的，所以它可能比较适合年轻人或者小朋友吃。Hello， 欢迎胖子回来。对，然后我们现在吃完永和鱼丸，准备去喝橄榄汁。对，口渴啊，要喝对解馋。因为橄榄其实也是福州的一个特色吧。之前还不知道福建吧，因为你刚才说应该福建以外没有有个香港
榄的阿姨，对，因为就是。对，因为我从小就是会吃橄榄嘛，就是在福州长大的话，但是我到其他地方吃橄榄的频率就明显降低。然后我刚刚经过这个店的时候，我就觉得看起来很健康，就是清热解毒、生津止渴。所以这个杯子装的吗？我不要啊！让人感觉像可以无限续杯的感觉。这个一杯6块钱，然后还这个杯子可以带走，我真的觉得是超值耶！我看你。哇，那我就已经喝了2块钱了。应该没有吧？因为但是有超级好喝。超级好喝，就是那青橄榄榨成汁，然后加一点点糖浆的感觉，不知道是加蜂蜜还是糖浆。青橄榄就是这么，超级好喝，不会这么甜是吧？那我们去隔壁那家。我们去隔壁对比一下。走了一圈，我们终于看到另外一家橄榄汁，这家赛园橄榄。干嘛？好，去买橄榄汁。好。直接就用这个杯子装。3杯，不要。你好。这橄榄汁。拿3杯哈。5元1杯，这是赛园橄榄。这个是你们自己榨出来的吗？对，公司榨一下送过来。公司榨一下送过来的。你们自己会喝吗？一天要不要几百杯吧？一天要几百杯？口渴了就喝。里面有加糖是不是啊？加蜂蜜，它不加任何防腐剂。出毒是一种态度，就是能不能吐啊？对，现在我们已经在这家赛园橄榄店买完它的那个橄榄汁，我们就来尝试。就首先就它的那个只卖5块钱。我有话要说，就是我觉得这家的那个甜度好像更润和一些，就是没有那么强烈的甜。我觉得这家就是感觉掺了很多水，就橄榄的味道很淡。难怪这么温和，对不对？但这家确实好像比那家的口味都淡一些。你发表一下感言，你觉得呢？我觉得它更像就是一种饮料，就是不像完全是对，有点像液体的，对，很像是一种水，然后加上橄榄的香精那种。对。你这么一说，然后那种它就是上一家它颗粒感会强一点。对。就是喝进去完之后，感觉有东西从我的那种喉间滚入了。你可以把这个打开看一下色泽怎么样？是哈。我偏白一些，然后这个偏重一些的颜色。我感觉那个味道呢？你闻一下这个，就橄榄味非常重。哪一个？这个橄榄味重，然后这个我觉得蜂蜜味重。就是说刚才这个盐福的这个，就是这6块钱的这个，然后它橄榄味会更重一点点，然后它的这个一个杯子的质量就是感觉就是更有品牌，更高端一点点，而且它只多了1块钱。就如果是我客人的话，我更推荐这家，因为好喝。就入推荐这家盐福小泰，好票。推荐这家，这家盐福橄榄3票通过。 3票通过。感觉我们像是收了钱一样。我们在喝橄榄汁，福州特色哦。要唱一首是吗？好一朵美丽的茉莉花，有一朵美丽的茉莉花，嘿。